是的，发车时间到了啊！你看，这已经亮这个绿灯了。方向向前啊，方向向前。欢迎乘坐本次列车，我们全体乘务人员向您问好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车内设施。对，我们下一站亳州站啊。可查阅服务指南或咨询乘务人员。Dear passengers。哎，你说格拉条，我相信了，这个火车站好像有卖格拉条的。对，广播是自动播放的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火车出站啊。龙车还在不是吧？龙哥不在北边啊，我们这是往北走的啊。龙哥在火车站的南边啊，我们这是往往北方走的啊，对，往北方走的。走，这边限速45，对，不能跑太快，限速45啊，不能跑太快。哎，我喜欢听这个普铁的这个声音啊。高铁虽然跑得快啊，但是它这个高铁的这个声音啊不是很好听，路过轨道的这个声音不好听。来，前方限速65，这边限速50啊，这边限速45，对。我们需要进入这个标准的道岔完了之后才能往前走。来，这边变道了啊，火车变道了，来看一下。我这个希望变道的时候不会出轨。这个不知道为啥啊，这个火车变道的时候老是会出轨，这个游戏。好了，没问题了吧？啊，对，无人警惕响了，我去差一点无人警惕没干啊。感谢配合。来，火车变完道岔之后啊，我们速度可以提到65，哎，可以提到65。别说话，听广播是吧？好。Please keep them away from the train doors and electronic boilers in order to avoid injuries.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. Wish you a pleasant journey. 餐车位于列车中部，我们为您准备了种类丰富的餐点，需要的旅客可以前去选购。The dining cart is in the middle of the train, and we offer a variety of foods and set meals. Passengers in need are welcome to visit. 旅客们，本次列车包括仍有部分空余部位，有需要的旅客可以联系列车工作人员办理。这广播啥时候停啊？马上播完就停了。这个咱粉丝说了啊，刚刚那个香蕉说的啊，这个别说话，听广播。他让我，他不让我说话啊。等马上广播停了之后我再说。对，我不能影响他听广播。您在接打电话或互相交谈时，请勿大声喧哗。使用手机等电子设备播放音乐或玩游戏时，请调整至静音或使用耳机，以免打扰其他旅客。感谢您的配合。Please be a considerate passenger by keeping your volume down when using mobile devices or talking to one other. Thank you. 好了，上面过来一个进站的客车啊，对，广播完了，哎，这回完了啊，能听到吧？对，这回完了吧？上面有个红枣，是的，是的，是的。上面的红枣是进站的啊，它走的是一个联络线。好了，我们这回继续走啊，继续走。然后这边限速45，咱可以继续走。对，这边到一个阜阳北的一个货运编组站啊，这个编组站挺大的，我去。来看一下地图啊，本务居中。哎，对，你看这个编组站的规模，对不对？非常的强大。对，这是阜阳北货场，是的，是的。啊，无人警惕又响了，赶紧按。对，赶紧按啊，赶紧按。这边的货场非常的大，哎，非常的大。好了，现在时速是54啊，对，限速65，我现在跑到了54。是的，这边是单身铁路啊，然后另外一条进站的线啊，我们这是出站的线，
进站的线在这边啊，在这边就是刚刚大红爪跑的那个，它中间正好是一个货运场。来，这边继续前进啊，限速65。把门关上，只开窗户是吧？行吧。听说中村文创啊，在亳州举办车迷活动啊，别忘了让乘务员广播一声。行，没问题啊。乘务员，喂，乘务员，广播一声中村文创的广播。这都远处的什么东风啊，然后东风7、东风4啊，这都在这个东风这东风7啊，对，都在这个货运场里面。货运编组站还没走完呢，编组站时速太大啊，对，时速太大，我们这边才走到了，才走到了这个位置，对，编组站有点大。京九线一般能跑160的，对，正线的速度能跑160。快到了啊，快到了，下一站就到。拿手台啊，什么拿手台呼叫他跑得好快的，你以为是头尾山谷啊？好了，这个已经结束了啊，这个货运场已经跑完了，对，跑完货运场之后，我们这个马上进入正线啊，然后咱们速度就可以加快了。信阳是吧？有信阳有的啊，你早说呀，信阳在这边呢。信阳在这边啊，信阳在这边。哎，这是信阳啊，信阳东站，对，信阳在这边呢。来，速度要加一点，对，速度要加一点。普通列车嘛，对吧？高速列车讲究的是一个刺激啊，对，它这个跑得快啊，它感觉到它有点刺激。这个普速列车，它就像听这个旋律比较慢的音乐一样，它讲究一个体验啊，讲究一个沉浸。对。